我叫 Sandy， 然后今年28岁，就是一般的职员。我今天要做的是柔低隆乳手术。为什么想做这个手术？是因为就其实我从大学就一直很想做这件事情。然后第一方面是可以增加自己的自信心，就是家人有时候会开玩笑说，你真的很平对，朋友也是有时候会讲，男生多少都会看一下，就会说，你真的很平很多人不都会说飞机场吗？然后还有一个是，就是穿着衣服的时候会比较好看一点，就是可能有时候看到别人穿比较漂亮的衣服啊，或者是比较低胸的衣服，就会蛮羡慕的，就会自己想要尝试，可是就发现自己撑不起来，没有办法穿那一类的衣服。什么事情都尝试过，喝四物饮，我觉得效果不大，然后按摩也有尝试过，还有一些看到人家丰胸药就想说，可以尝试一下，可是真的效果都不大，所以就决定直接来做柔低，比较一劳永逸，快速可以达到自己想要的效果。就是我在网络上查了蛮多间诊所，然后我也咨询了蛮多间诊所，然后雅致是我第3间咨询的诊所。然后我第一次来的时候，王医生解释的非常的详细，跟其他间比较起来真的差很多。然后我觉得王医生让病人有安全感，然后也会觉得就是给他做手术，感觉就是完全100%没问题的感觉。对，所以我选择雅致。要做隆乳的手术的话，通常其实我都会希望我们的客人要知道几个点。好，第一个的话，其实我们要了解每个材质它有什么样的差异。那第二个的话，讨论我们从哪边放进去。那第三个要知道我们放在哪个位置事实上对我们会比较好。那最后其实有的时候我会跟客人讨论，我们是否需要填一些脂肪。好，这几点呢，事实上是我们的客人在手术前都一定要能够清楚知道的。那其实因为每个人的条件不一样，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，那我们手术的方式也会不太一样。好，我们如果说是从腋下，通常我都会在腋下比较明显的皱褶开一个大概接近3公分的伤口。好，那只有这个伤口的话，其实我们把义乳把它放进去。那因为您是比较偏瘦，所以基本上我会做就是说双平面，我们医学上说的双平面，也就是俗称的半筋半油的方式来做。那因为其实刚好您身上其他地方有一点点脂肪可以抽出来，所以我在两边可能各会补一些脂肪，让我们外观看起来更自然，触感更柔软一点点。我手术结束已经过半年。我当初会想做柔低隆乳手术，是因为我就是可能有时候看到别人穿比较漂亮的衣服，像走红地毯的那种低胸晚礼服啊，或者是会比较露的衣服，就会蛮羡慕的，就是自己也会想要可以尝试穿那一类的衣服这样子。我术前的时候是 A 罩杯，所以看起来就比较平坦一点，然后术后之后有到 C 罩杯，所以看起来更凹凸有致。我觉得身材更凹凸有致，就会变得更有自信。然后在术前的时候还没有交男朋友，然后术后就因为更有自信了，所以就是桃花也比较旺。然后到夏天的时候去海边，也比较能展现自己的身材。我觉得王医师很详细，然后也很有耐心。手术的时候很安心，而且在术后的时候，我觉得伤口处理啊等等的，就是都很完善。然后我评估了很多间医美诊所，我觉得雅致非常棒，我非常推荐雅致。